我话咗第一部戏一定要用翻叶童，因为咧，我呢觉得呢个女仔正天才，系咯，天才嚟。张国荣夸她是天才，她是《新白娘子传奇》里的许仙，也是马景涛版《倚天屠龙记》里面的赵敏。出道十年，获得七次金像奖提名，是历史上第一个双料金像奖影后。今天就来聊一聊许冠仁叶童的缤纷人生。叶童原名李思思，1963年出生于香港一个普通家庭。家里排行老三，父母都是外贸公司的普通职工，因此叶童的家庭并不富裕，父母忙于生计，所以叶童从小被寄养在姨父家里。叶童从小就性格内敛，再加上在这样的成长环境下，叶童很小就学会了独立。叶童很小的时候就希望自己可以早点赚钱，能独立生活和为家庭分担一些责任。后来叶童在一本挂历上看到了一个叫古嘉璐的模特，里面那个可爱的艺人吸引了叶童，自此一颗想当模特的种子在叶童的心中埋下，并在叶童成年之际悄然发芽。1980年17岁的叶童成为了一名广告模特，在一次等待拍摄的过程中，身为副导演的陈国熙被挤在人群最后面的叶童所吸引。陈国熙穿过人群来到叶童面前，对这个怯生生的女孩说，你给我的感觉很特别，就像是亲人一样。之后陈国熙为叶童大开后门，就这样陈国熙和叶童有了更深一步的接触。工作之余，陈国熙都会和叶童一起出去饮茶看电影，陈国熙自然是对这叶童有好感的。可是郎有情妾无意，叶童并没有在这方面多想，再加上双方年龄悬殊，陈国熙只好把这份感情埋在心底。1982年，叶童与陈国熙等人在电影院看电影，被导演谭家明一眼相中，当时谭导正在筹备一部名叫《烈火青春》的电影，可是女主角迟迟定不下来，该部电影的男主角就是张国荣，而女主角据说原来定的是钟楚红，可是因为档期问题无法参与。叶童的出现可算是解了燃眉之急，对于这部电影，张国荣本身是抗拒的，因为里面有赤膊上阵的镜头，在拍摄之前导演并没有告知张国荣有这样的戏份。不过叶童作为一个新人，张国荣却对他在这部电影里面的表现有着很高的评价，直言叶童就是一个天才。第二年20岁的叶童又凭借表错七日情获得金像奖最佳女主角的荣誉，对于一个初入行的演员来说，这样的起点算是相当高了。1983年叶童又与成龙、洪金宝、钟楚红等人携手合作奇谋妙计五福星，在此期间陈国熙经常尝试与叶童有更进一步的发展，可是却一直卡在亦师亦友之间，连表白的机会都没有。自奇谋妙计五福星之后，叶童和钟楚红很快成了无话不谈的好闺蜜。曾有剧组的工作人员爆料，拍戏时一副耳机两人一人一边听，就连钟楚红的车牌号都是叶童的英文名字和生日组成。对于叶童来说，似乎姐妹情比男人重要多了。1984年叶童与周润发联合主演电影《等待黎明》，在这之前周润发一直被人称作票房毒药，正是因为这部电影，周润发获得了人生中的第一个最佳男主角奖。1987年张曼玉的一则爆料似乎打破了叶童与钟楚红的闺蜜情，在一次采访中被问及好友的恋情，张曼玉无意爆出钟楚红会时不时到男友家中过夜，一时激起千层了。消息一出，话筒又到了钟楚红那边，钟楚红也爆出张曼玉和尔冬升的恋情，说对方差不多到了谈婚论嫁的地步。就在红玉大展发酵之际，叶童突然宣布婚讯，婚礼在巴黎举行，而结婚对象正是和他亦师亦友的陈国熙。据说叶童结婚的时候，钟楚红是带着病去参加婚礼的，在此之后钟楚红已经住院几个月了，期间都是由朱家鼎陪同。自此之后叶童宣布暂时不接新片，而叶童和钟楚红这对传奇姐妹花似乎也开始越走越远。1988年有位导演要拍摄一部爱情谜语，至于是什么题材的电影，大伙搜一下就知道了。 Nice。 总之为了这部戏，钟楚红让刚宣布停拍的叶童再次出山，能让叶童破例的大概也就只有钟楚红了吧。而叶童也表示这是送给钟楚红的礼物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当时赵雅芝也在现场，
估计在场的叶童和赵雅芝都没有想到，四年后的他们会以夫妻的身份成就一部经典。1989年，说好暂时不接戏的叶童又出演的电影《飞越黄昏》，还有与梁家辉领衔主演的《婚姻物语》。凭借这两部影片，叶童获得金像奖最佳女配角，并且再次夺得金像奖最佳女主角的殊荣。出道不过短短的十年，叶童七次获得金像奖提名，并且三次获奖，这也让叶童成为香港影坛第一个双料金像奖影后。1991年，此时正是香港电影最辉煌时代，而叶童却在这个时候选择转战台湾拍摄电视剧。而在叶童离开香港后，同是模特出道的张曼玉也成为了香港华语电影的殿堂级演员，不少人为此倍感唏嘘。同年12月，叶童与刘松仁主演的电视连续剧《碧海晴天》首次播出。在这部剧里，叶童饰演爱打抱不平的月英，偶尔会女扮男装。也正是因为这部剧，让叶童与许仙这个角色结下了不解之缘。1992年，一部《新白娘子传奇》把叶童的影后光芒悉数扑灭。从此之后，观众对叶童印象最深的只有许仙这个角色。本来许仙这个角色是想让林青霞来演的，但是当时林青霞正在与周星驰合作《鹿鼎记》，还有徐克监制的《新龙门客栈》，因为林青霞的档期问题或片酬问题，所以成就了叶童版的许仙。这部和《西游记》《还珠格格》并成为内地电视台重播率最高的电视剧，让叶童红遍了大江南北。自此更是出现了叶童之后再无许仙的说法。一开始的赵雅芝是很排斥叶童的，但是后来时间久了，发现两人的合作越来越默契，两人塑造的夫妻形象更是让无数人折服。估计是因为叶童与赵雅芝的眼界太过于精湛，剧集播出后还出现了志同道合这样的称呼来。对于这样的传闻，叶童的回应也是挺大胆的。叶童后来在不少场合坦言赵雅芝真的好美，很爱她，真的投入进去的感觉。我是觉得她好美，真的觉得雅芝姐好美，她喜欢她，她是爱她，对，就真的投入去了。对，叶童与老公陈国熙的婚姻也是让人觉得无比的炫目，和叶童的绯闻绝缘体不同。陈国熙几乎每隔不久就会被爆出与陌生女子大碗暧昧，街上拉手亲吻。让人无语的是，每当陈国熙出现绯闻，叶童总是第一个站出来撑场，他不知两人是各玩各的，还是爱到了极致。相对比自己的老公，叶童似乎对钟楚红的感情更深一些。2008年，钟楚红的老公朱家鼎刚去世后，叶童第一时间委托朋友约钟楚红一起吃饭，伴随的还有陈国熙。饭后两人深情相拥，似乎一如当年报纸上的标题般，钟楚红身边只有叶童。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，如果留不住匆匆的时光，不妨把脚步放慢一点。我是鲑鱼说，我们下期见。